17288斤的小鸟胃男生，日常化饮食一天都吃了什么？豪华版手抓饼，熟悉的芝士火鸡面烤冷面。昨天没吃爽，又买了10个油炸糕。我发现啊，饼类的碳水都太好炫了，本来没胃口，一下就打开了。我里面加了肉松、辣条、玉米粒，我加的是甜玉米，我觉得比糯玉米的口感更香甜一些。我最近不是在增肌嘛，然后我发现了一款适合我的 APP 饭局，它可以根据你的自身情况打造1对1的食谱和计划，增肌和减脂同样适用，而且它还可以记录每天的饮食情况，看你吃了什么。继续来吃我的芝士火鸡面烤冷面。我发现我就是一个特别轴的人，爱吃一个什么东西就要吃到腻，所以昨天的11个油炸糕，今天再次返场，主要吧是太对我胃口了。近距离欣赏一下我们东北酱香口烤冷面。有人说我话太密太多了，怎么说呢？人生苦短，你完全可以去看你喜欢的博主，而不是对我指指点点，对讨好型人格 say no。我发现我就是一心好多用，一边吃东西一边干什么其他的。我真的几百年没看过电视了，有种与世隔绝的感觉。提起火鸡面吧，我还是喜欢某养的火鸡面，它的口感是比较劲道的，而且味道比较正。烤冷面炫完，我做了一份西红柿鸡蛋面。你们别看它镜头里白花花的面，其实料都在底下呢，都被我扒拉下去了。还是那句话啊，甜咸永动机，非我张张莫属。番茄鸡蛋面怎么能这么好吃啊？茄子面得排第2。我觉得茄子其实不太适合减脂人群，茄子要好吃吧，得多蒜多油。夏天的蔬菜为什么一天一个价呀？前天西红柿才1块5，今天就3块。退而求其次，我可以少买一点。我发现我就是不长记性，我这次又买错面了。这个要不是饸饹，我张张的名字倒着写。我发现吃面难免会发出那种声音，我还挺讨厌吧唧嘴的人的。第1份面吃完，我还煮了点汤圆。这次我下楼买了点其他的面条，反正我觉得比饸饹好吃就行。我好喜欢这种黏黏糊糊的面条啊！我都忘了是多会儿的汤圆了，里面是花生和芝麻馅的。我买了3份5块的臭豆腐炒凉粉，还打包了10根油条。反正就这些吧。豆浆还没打好，先干巴的吃点吧。这家的油条它放久了也是脆的，而且它没有那种奇奇怪怪的汞的味道。油条真的是甜咸都能泡，但我最爱的还是豆浆，自己榨的豆浆放心喝。有跟我一样爱吃豆浆泡油条的吗？我很想吃胡辣汤，但是我们这边没有卖的。得是酥脆的油条泡在豆浆里面，它外面是脆的，然后里面是软的。主要吧，油条还便宜，1块钱1根。所以你们那边早餐店的价格都是什么样的呢？我个人认为啊，就是光从早餐店可以看出整个城市的物价。物价低的城市真的很有归属感。可能是我吃油条的年头太久了吧，我一点都不觉得腻，我就是耐腻又耐甜。你们喜欢的早餐是豆浆油条，还是牛奶面包，还是不吃？万恶的早八为许多学生省下了一笔开销。10根油条都炫完了，多放辣椒多放香菜的臭豆腐炒凉粉，就说馋死谁了。这个东西好像是北方比较多吧，尤其是山西。南方好像是以长沙臭豆腐为主吧，是那种黑色的。在县城里吃了那么多家臭豆腐炒凉粉，我还是最喜欢这家的，就性价比比较高吧，量大实惠，而且好吃。主要吧，我喜欢它炒凉粉里面炒的那个蒜味儿，我好爱蒜蓉的一切呀。有人不爱吃蒜蓉的吗？你任何吃的或者菜，你一放蒜，它那个香味儿一下就出来了，加上它黏黏糊糊的卤汁，味道绝了。没吃过炒凉粉的友友们，赶紧来山西呀！第2份的炒凉粉，你们看我买这么多，就应该知道有多好吃了吧？臭豆腐吃完了，我觉得做餐饮的吧，你还是得保持初心啊，这样才会有更多的人，毕竟人品才是第1位的。也就3分饱吧，然后就进厨房了，自己做了一个葱烧豆腐，还有个是西葫芦炒鸡蛋，最简单的食材，最棒的味道。因为也不早了，然后花了5、6分钟吧，做了2个菜，还是可以的。我一个有东北胃口的山西人，我觉得可以组团去东北旅个游。我其实很少吃肉菜，主要是太麻烦了。我吃的最多的荤应该是鸡蛋了吧。一口菜一口米，真的好想吃盒饭自助呀。我们这边卖热菜的吧都好贵，我很喜欢吃我们这边苍蝇馆里面的家常菜，基本都不会踩雷，毕竟重油重盐嘛。
倒点汤烫碗。我是比较纠结，你们是喜欢看一顿的吃的呢，还是一天的吃的视频呢？但是拍一天的吧，也太费劲儿了。我澄清一下啊，我不光不假吃，我私底下可能还会偷吃。我看到家里还有点南瓜，然后我就煮了一锅的南瓜小米粥。我永远爱甜粥。其实最后吧，我是吃了2份米饭，后面的没拍。不想吃饭怎么办？不想吃饭，喝小米稀饭。我把3个甜饼子都泡到这个粥里面了，万物皆可泡粥。欧了，铁子们，下回见。